现懂得，心跳越来越近，就快要沦陷。再等几分钟时间，也许会有答案。Turn me on now, you've got something burning inside. Oh fire, fire, sinking your mind. Oh I want nothing but you. Oh liar, liar, no more wonder. Oh why I'm only for you. 好。哎，你看，这篇专访挺不错的啊。你这边的内容写好了吗？写好了。尤其是这2个部分，千万不能出错。好，包括直播内容还有道具，这些都要准备好。知道了。绿落，晴秋姐，怎么样？我跟你说的事情都记住了吗？一会一定要好好说啊。peace and love 嘛。哎，知道了，你们大人都太麻烦了。哎呦，我也紧张啊，加油！不好了，晴秋姐，我联系不上叶夫了，他已经几个小时没回我消息了。他不来的话，绿萝跟谁连平啊？放心吧，他是不会舍得放弃这次机会的。可是晴秋姐，时间已经到了。准时开始，放心吧。晴秋姐，要开始了吗？开始了。大家好，我是绿落，好久不见。抄袭狗还有脸出来？我倒要看看他怎么道歉。我以前还挺喜欢他的，没想到抄袭。没有才华就承认呗，我最讨厌不劳而获了。我想大家可能是误会了，这次呢，我不是来跟大家道歉的，而是想借此机会向大家说明，我没有抄袭。所以呢，如果还要有人骂我的话，我可就不客气了。做错的事儿都不敢承认，没想到你这么不要脸。我没有做错事儿，为什么要承认？抄袭怪，长哪儿好看？看你就要吐了。你要是不想看，可以出去啊。左上角点击退出，慢走了你。绿落，这些人太无聊了，我没什么好跟他们说的。现在几点了？衣服还没上线，再稍微挺一挺，等一下好吗？这些人怎么这样？我知道你委屈了啊。马上出现，否则之前聊定的条件归零。莫总，突然有一个临时会议才结束。上线。来了，业务上线了，加油，可以的。大家好，我是 Eve， 很感谢大家为我发声。不过我今天会出现，是因为我要帮这位我不认识的朋友澄清。义父，他们呢都说我是抄你的，今天我倒想看看是你厉害呢，还是我厉害。好，那我们即兴比一比。可以啊，你出题。今天天气不错，要不然我们就以天空为题。行。都爆了。我就说能行吧。
莫总，这次你说服了义父连线直播，谢谢你。回报率太低，我不允许我的投资回报就是一句简单的谢谢。那什么样的回报才行呢？想到告诉你。哟，嘿，瞧瞧这一地地雷啊！啊，再看看徐老师这造型，真人版马拉之死啊！你赶紧给我找感冒药吧，我下午还要上课呢。得了吧你，就这样你还上课？一会儿我给你姐打电话把你接回去啊！别给我姐打电话，她最近忙得很，要是因为我这点事儿回家，肯定鸡飞狗跳。那你也不能睡画室啊，连个像样的床都没有。你不收我房租，我就谢天谢地了。有没有感冒药啊？有。没有感冒药。你是不是不想给你亲姐姐添麻烦？但是你可以给另外一个姐姐添麻烦呀。不行，我不想让方琦看到我这个样子。此时不麻烦何时麻烦啊？本恋爱导师就暂时先剥夺你的人权。嘿嘿，等着吧啊！他会什么？有病吃药。没了。悠悠，我刚去乐蜜，他们说你不在，找我有事儿？给你发信息你不回，我只能来这儿找你了。还在生气呢？我给你道歉还不行吗？你不用跟我道歉，我们已经结束了。我们能不能先冷静一下，别这么冲动？既然你觉得我们之间存在问题，那我们像以前一样，开诚布公的解决问题不就行了吗？你觉得我做的决定是一时冲动吗？我们回不到以前了，你变了，我也变了。莫总，绿洲的事情谢谢你。别人送的，转手就送人啊。王杰，我有美食不可辜负，来，特别好吃，好好品尝。王姐，我怎么记得你减肥呢？徐总监做事总是这样优柔寡断、拖泥带水，不觉得累吗？莫总阴晴不定，话里有话，难道不会更累吗？王杰，吃够了的话，去把所有资料整理出来，明天发给我。不对，是一会儿发给我。
投资之后，我们会对怡醒生态提出的构架调整议案进行修改，除了保留核心技术部之外，其他的部门都需要精简优化。这也就意味着，以前管理这些部门的贾总等人都将被裁撤。好，就这么办吧。这个贾总他是公司的创始人之一，对公司的感情很深厚。我已经跟他沟通快1个月了，他还是油盐不进，不肯放手。知道了，这件事情由我来处理。OK， 那我先走了。我的态度你明白，一心，那可是我一手创办起来的，他就像我的孩子，没有一个父母忍心抛弃自己的孩子，所以你让我放手退出，不可能。我敬佩你的情怀和责任，可是宜兴已经连续5年负资产了，与其这么空耗下去，不如为他另谋一条出路。就像现在，您是保车还是保帅呢？有时放手，未必是一个坏的选择。对于你们这些资本家来说，只知道盈利，没什么人情可讲。我承认，公司越做越大，是我老了，我跟不上。可是只要他在我手里一天，我就不会放弃。您困于勤奋，不懂得变通，最后只会满盘皆输。将军，你这么多年，您一直在打拼，成绩有目共睹。可是，再善战的将军也需要休息。既然你都已经决定了，又何必跑来多此一举呢？这30年，说到底，我喊你一声叔叔。是啊，我和你爸爸相处了30多年。没想到会有今天这个场面。年轻时他总说，人活一个情分。他如果看到你今天这个样子，肯定会寒心的。我就是不想重蹈他的覆辙，才会这么做。贾总放心，在上国手中，宜行只会比现在更好。年轻时他总说，人活一个情分。他如果看到你今天这个样子，肯定会寒心的。我就是不想重蹈他的覆辙，才会这么做。带病上课，可歌可泣。这么直接给姐姐下苦肉计，都攻破不了姐姐的防线，不应该呀。同学们，今天课后给你们最亲的人画一幅肖像，这就是这堂课的课后作业。那么这堂课到此结束，同学们再见。老师再见。
徐老师，听说你感冒了，吃药了吗？小感冒，没啥。小病不管会成大病的，有没有热水啊？给你冲包感冒药。不用，谢谢。哎呀，你看我拿都拿来了。神助攻，给。谢谢啊。没啥。这一幕应该让琪姐看到，再吃上个小醋，这大事就成了。这也不缺人照顾啊。看来我这善心是发错地方了。哎，琪姐，你来了啊？你来看我们家薇薇的，对不对？我不。方琦，完美，我真是神预言的。清幽姐，今天周五不用加班的。我忙完就走，你们先走吧。那别太晚啊，拜拜，拜拜拜。走吧。喂，你好。您好，请问是许小姐吗？哪位？您之前关注的房源现在空出来了，特地通知您可以线上预定了。那太好了，你把链接发来吧，谢谢啊。看来还不错嘛 ，yes。我好像打扰到徐总监的兴致了。哎，莫总，你突然出现在这不太好吧？而且既然你已经知道打扰到了我，就快点说再见吧。怎么了？要投资回报。莫总要投资回报就是这个态度啊？我今天心情很不好，陪我。哎，我可没答应玩这个。现在后悔已经来不及了。先去。咱们坐这儿吧。哎，行。玩。你确定你不是耍我吗？徐总监不是号称胆子很大，天不怕地不怕吗？当然。好，一会儿见。我又不是自己不会走。抱歉。说要回报，把我拉过来的也是你；说道歉的还是你。要不然你就做到绝情，要不然你就做到手下留情。现在道歉，何必呢？是。何必呢？你今天很奇怪啊，你怎么了？没什么。入行10年，就在今天，又做了一次不近人情的决定。然后呢？内心有愧？理智上
我认为我做了最正确的决定。可情感上，当初乐密优化结构的时候，我去找过你。那个时候你跟我说，淘汰是物竞天择，慈悲放在工作场合不合适。你知道吗？你不近人情的时候，真的特别招人讨厌。但是后来我想想，你说的也没错，为了大局，人情确实应该摒弃。所以，你既然已经做了理智上正确的决定，那么情感上就不要苛责自己。所以说，徐总监是认可我当初做的决定了？一点点吧。那既然这样的话，再陪我去玩个刺激的。看你尖叫，很解压。我来安排。想不到徐总监这么养生啊！做那些刺激的项目呢，确实可以缓解压力。不过这种平心静气的方式也是一种方式啊。再说了，我跟你都是大龄男女青年了，那种刺激的项目做多了，心脏不好。大龄青年也不适合做这个吧？怎么不适合啦？徐老师挺受欢迎啊，看来我来的不是时候，坏了你的好事儿。那个不是好事儿。干嘛？夹着。身上挺热的，应该是发烧了。喝药。吃药很苦的。喝。吃了药才能好得快。你没长手啊！你自己吃啊！你个头！拿着。有什么打算啊？还想要继续住画室啊？我还没想好呢。赶紧吃吧，吃完跟我走。吃啊！看什么看？谢谢。没想到莫总还会说谢谢呢。那还不是因为有人舍命相陪啊？我也只是还个人情而已。如果你真的想谢我，就与我保持安全距离。还有，希望你每天都能开心一点，以免工作上找我麻烦。我到了。好，那希望我们都说到做到。当然。有个东西给你。
甲方的个人物品不可擅自使用，甲方的私人领域不得随意打扰。每晚11点之后，乙方只得在自己的房间活动，不得制造噪音。甲方做任何事，乙方都不得有异议。租金支付形式，因乙方穷困，故以劳动力抵房租。乙方需要每天打扫房间、扫地、拖地。我还会给你做饭，我还可以帮你洗衣服，你要不要都写进去？你发烧把脑子烧坏了吧？还自己加条件，上医院吧咱们。不用，我亲，我可没病，只要你让我住这就行。画室条件有那么差吗？到时候别说我雇佣童工了啊！不会，你也给我写一份呗，万一你后悔了怎么办？你有听说过地主主动撕毁卖身契的吗？是。行了，你这搬出来了，自力更生了，好好努力，别让你爸妈担心了，知道吗？说话越来越像我姐。说什么呢？谨遵房东吩咐。这差不多。那我今天晚上是不是就可以搬过来了？哎，许巍，这么晚了，你怎么跑人方琦家来了？你这么晚过来干嘛呀？我想来就来，你管得着吗？说什么呢？郑重的给你介绍一下，这是我许大公主，我们家的 VIP 客人。这位新租客不重要，租客，乞丐。啊？第6条，如果甲方有客人到访或开会、聚会等活动，乙方需自行撤离。不是，这也太不公平了吧？姐，你也要赶我走？再见。可以呀，感谢你收留我弟啊。得了吧你，这么熟了。那你这租金是太便宜了，是不是亲姐啊你？哎，我这嗓子都喊哑了。我严重怀疑莫冷面就是以折磨人为兴趣。哎，你才发现，我早就告诉过你好不好？不过今天你是怎么了？他这种变态要求你居然同意了？倒也没有太变态，就是看他怪可怜的，一时心软，就同意陪陪他了。他有可怜的时候呢？赶紧给我讲讲。他吧，情绪特别低落，而且呢，还跟我探讨了一些什么理性啊、感性的问题，还问我说他是不是真的特别不近人情。我认识他这么久，到第一次感觉他有点人味儿了。有人味儿？那是有点不正常。难道是因为贾总？什么？没事儿，工作上的事儿。那他就算心情不好，他应该找他兄弟，他为什么来找你呀？嗨，我倒霉呗。我看事情没那么简单，他就是想装柔弱，骗取你的同情心。你的意思是，他想套路我？很明显呀，平日里一个钢铁直男冷酷无情，突然敞开心扉，跟你谈人生谈理想，他就是想让你觉得你是他人生中不一样的存在，你陷进去了，万劫不复。什么东西？什么万劫不复？根本不存在。收拾完了？来，过来坐吧。悠悠啊，你搬过去的那个地方怎么样啊？安全吗？周围？你不是老爱加夜班吗？您放心吧，现在治安很好的。那吃饭啊、买菜什么的方便吗？
我都多大的人了，肯定能照顾好自己，您就别操心了。我们呢不是怕你搬过去不安全，就是吧，还是有点不放心。你看，你要是有个伴儿，哎，你看云溪她，妈，不是咱说好不提这茬吗？我们俩是怕你太冲动，到时候后悔。是后悔，后悔没早点结束，拖拖拉拉才会有这种结局。爸，我马上就走了，保健品什么的千万别忘了吃。妈，那我走了。嗯。你爸是一时想不开，过2天就会好的。悠悠啊，你呢是一个重感情的孩子，你要不跟我说分手的原因，我就不问了。但不管怎么样，我都支持你。嗯。哎，你不怕你走了，你爸欺负我呀？啊？您还能受欺负？您不欺负他就不错了。我走了，妈。嗯。哦，对了，你还记得我跟你说的话吗？记得，每周都要回来看看，有什么不开心一定要跟您说，先住3个月试试，说的没错吧？走吧，走了。给你搬家可太累了啊！哪儿累啊？谁累啊？辛苦了，快点走，快到了吧？右转。呀啊！谢谢啊，谢谢，辛苦啦。这花放这儿，先放这儿。签署了离职协议，按照您特别要求的，为他增补了核心创始人否决权，同样保证了他未来依旧享有对怡醒的股东控制权。好，霍总，其实您对贾总真的挺好的，不枉你们2家30多年的情分。上次的报告还没给我，这个月奖金充公。我。船在水中游弋，心情一点点